有些时候我说不要，其实是想给你一个空间，因为我觉得有很多话还是放在心里比较好，我们要好好的去感受，而不是说我说什么就是什么。我当然会说我不要，我当然会说心疼你，不想你乱花钱，可是爱情里面哪有什么话都是说出来的，我希望你能懂我的欲言又止。你能明白吗？算了，反正我也习惯了，这也不是第一次。他们说伤心的时候就45度仰望天空，这样不会让泪流下来。可是为什么我还是不争气的让眼泪从眼角滑落呢？爱就像风中飘散各自无奈，忘记爱的漂流瓶遗落在大海，我期待雨过之后有彩色的云彩，就像我等你回来。我们的爱就像秋叶等不到花开，我们的爱就像风中漂浮的尘埃，我们的爱我在结局后忽然明白，我们的爱原本只是意外。爱你没有错对，怪我没有学会怎样才能把你忘记释怀，相爱是个误会，分开也无所谓，大不了就当我还是小孩，不好不坏反正是宿醉，不恨不爱反正是暧昧，不好不坏也不过狼狈，不恨不爱只剩下酒杯。我说咱俩就是不适合。为什么？我是一个比较喜欢直球的，可是我是喜欢感受的，所以说咱俩不适合。所以呢？所以你的下半句话是什么呢？原来年少情深也可以走到相看两厌。习惯只是不敢，你突然消失多难堪，越过心酸又多不安，有些回忆时空在弥漫，我们在昨天信誓旦旦，又到了今天一拍两散，你转身的抉择是有多简单，好聚好散，我要的不过只是一句晚安，而你放手理所当然，你给的信号忽明忽暗，无声纠缠，你也在别说这是你的浪漫，我要的只不过是我们好聚好散。我们在昨天其实晚安了，安。
我以为我可以一路陪你颠沛流离，但这一程陪你走了这么久也够了。那这也是我给你唱的最后一首歌，我走了，以后不能再陪你了，抱歉。主播，你好。想我有什么事儿吗？你好，你好，我叫孙延海。哦，我对你就是不感兴趣。很高兴见到你。我一点也不高兴。那你接触觉得这首歌熟悉吗？这歌这么难听，谁听啊？我是很有品味的。玻璃窗上那张最熟悉的脸，面对这遥远的岁月，脑海翻腾画面，多可笑自言，咫尺的距离我却不敢跨越，还好你没看见我泛红的双眼。我乘坐地铁幻想想在回忆里兜圈，车厢里的情侣多像我们的一切，你的他或许比我能给你安全，就当我的爱太敷衍。我离开地铁幻想这颗心留在原点，窗外山城的雨淋湿了的思念，打乱了江面折射的光线，我看到了从前。我就是很想知道你刚刚哭啥呀？如果我不开心，你也会不开心对吗？你不放屁你。